谢谢，小特效了，谢谢。还是那个味儿啊，司机行，骑着白龙。以后我不摇骰子了，我就最后拉倒了，行吗？我就最后拉倒了。谢谢丫丫，谢谢。还是爱着你，想走进你心里，拨开迷雾，抓住你的声音。几百遍，重复了几百遍，重复的情绪，重复的熬过想你的夜。你的思念难道至少感受不到痛为止？可这过程我怎么可能会做的没事？你教会我怎么爱你，却没教我遗忘。随意的激动撕碎我所有的立场，我心知肚明，不愿戳穿你的另一面，却没想过如今变成我了那里面。红黄的路灯照不了整条街，我怎么用力也走不到你心里。兴奋的雨下了一整夜，我们离得这么近，你却看不清楚我的泪滴。我知道我可以随时被代替，却还是接受不了这种落差。我们的爱就像是流星落下，漩涡消失的火花。还是会想你，还是会怪你，关心而已。